我们来画一下泼墨。然后泼墨的墨里要加上这个胶液的话，它就是比较滋润，然后它这个墨韵也比较活。我们这3个盘子有一个清水，一个墨，还有一个加胶的。我们倒一点啊。这是上次用剩下的。然后这个壶里是清水，清水放在这个里面一些清水。我旁边还有一个大的笔洗，里面是清水。我先用画泼墨一定要大的毛笔，我们先把这个毛笔用清水打湿，然后来调胶。把毛笔调匀了，我们用这个墨，我现在是用这个墨，好像70多块钱还是多少？其实新到的墨有时候一蘸毛笔啊，它会很浓，或者分不开层次，我们就可以先用剩下的这个墨来画，一个泼墨石头，然后蘸一支8个。看这个墨还是比较好用的，新到的那个墨不太好用，不太好掌握。然后泼墨的地方可以呲上清水，撒上清水，它会把这个墨啊冲开，水要大一些。挪一下碍事啊，这个笔也不好，老是掉毛。笔尖在调淡的，再调浓的，淡又浓。蘸着清水。注意石头的形状，要画好看了。这是清水，蘸的清水，蘸一点墨。因为它这边都重，它这边没有重的，所以说在这要加一点重的。啊，你看这个新的墨，一蘸就很浓，不好用，就最好用自己经常用的这个盘子里的墨，比较好用。感觉这个地方画深了一点，就是它不是主要的地方，画的很深，可以把它吸一下。还有这个边缘太明显，我们就把它破一下。清水，这是清水，干净的毛笔蘸着清水。新的墨是真的不好用。
不要把这一块墨画的太软，太软的话就不像石头，像棉花，它的质感就石头的质感感觉比较硬。如果画的太软的话，也是没有石头的质感。这个时候它不是很好看，但是你不要着急，要等它自然的变化。它就一块大的，然后我们再给它加一块小的，是吧？看这块没有不要死，我们蘸一点清水，再给它破一下，然后这再蘸清水，在这一块，只画2块吧，2块，因为这一个这2个，蘸清水。它不是主要的地方，所以说呢，不用画的太重，要浅。还有这个地方一看就是说很软，这样子有点稍微硬一点点，不要太软，太软就石头的质感表现不出来。咱们再画一幅啊，看哪一幅好看就用哪一幅，用哪一幅加鸟。刚才画的挺重，现在我们画一个淡的。一定要把墨用活了。你看这个地方重浅浅，重浅重浅，它的毛笔一定要一边深一边浅，每次画的时候它出来以后要变化，但有一个整体的变化，就是上面重下面轻。笔尖沾水，然后在这个地方我们再画2块小的。再来一块吧。我们看看这个出来是什么效果。它就是一个竖式的构图，你看这个竖的，然后鸟站的稍横一些，压它一下。它站的黄金分割比，你看站了有37这个位置，可能要高了一点点，它再矮一点点就行。石头到这个地方会更好看。
有时候就是这个样，你就想细心收拾它，收拾得很好，反而画的不好。有时候你就是说很随意，然后就画的，然后它就会很好。你看这个地方实的，这个地方虚的，是吧？实的、虚的，包括它大的、小的，这个比上一幅要好。所以说一定画的时候，你看这个里面它有深浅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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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深浅，它这个淡墨里面它还有变化。好了，现在要干了。